各位朋友，很高兴在这美好时节同大家齐聚西安。世界需要一个和谐的中亚，兄弟情谊胜过一切财富。民族冲突、宗教纷争、文化隔阂不是中亚的主调，团结、包容、和睦才是中亚人民的追求。任何人都无权在中亚制造不和、对立，更不应该从中谋取政治私利。我们要共同践行全球安全倡议，坚决反对外部势力干涉地区国家内政，策动颜色革命，保持对三股势力零容忍，着力破解地区安全困境，携手建设一个远离冲突、永慕和平的共同体。